尼伯特台风未来会朝向西北，朝金门的方向移动。预计台风的暴风圈在今天下午才会脱离台湾本岛地区。未来台风行进的速度较慢，影响台湾及出现强风豪雨的时间也比较长。今天白天都是台风影响我们最明显的时候，受到台风及外围环流的影响，澎湖及金门有阵雨或雷雨，台湾中南部地区有阵雨，其他地区和马祖也会有短暂阵雨。详细的天气预测提供给您。